要是没有我的母亲，就活不了1937年的冬天。回就是烧饼饭，我3天3夜没吃过，我没喝过。一天到晚随时有本人找到你了就不得了。一个好好的家庭，为什么变成了这么悲惨的一老一小呢？没有经过战争的人，他不知道战争的痛苦。Orders of the day. Introduction of bills. Thank you, Mr. Speaker. I move that leave be given to introduce a bill entitled An Act to Proclaim Nanjing Massacre Commemorative Day, and that it now be read for the first time. The bill proclaims December 13 in each year as the Nanjing Massacre Commemorative Day. 加拿大安大略省议会2016年开始审议一个议案，提议设立南京大屠杀纪念日。由安省议员黄素梅提出的79号法案，由于支持和反对两方都有声音，安省省长一直没有公开表态。我们现在安大略省正在推动立法，希望把每年的12月13日作为安大略省的法案忌日。在这个过程中间呢，受到了日本呢极右势力的强烈反对，他们在否定南京大屠杀，也是阻扰了这个法案的顺利进行。为此呢，我们这一次展览呢就要突出南京大屠杀。我们收集了很多证人证言，大部分都来自于中国国内。而这一次从新西兰的华侨李道奎先生那儿寄来了他给女儿的一封家书，详细地描述了当时南京大屠杀的悲惨遭遇。同时呢，是我们收到唯一一份从海外收集来的一份证人证言。这就是大女儿接到我一份家书以后给我的回信。她这样写的：亲爱的爸爸，您好，以前我从未听你讲过这段历史。1937年，日寇占领南京，进行了惨绝人寰的大屠杀。在我们家中发生的这些事情，使我感到万分的沉痛。这就是我父亲当年给我写的信。我父亲1932年出生在南京，在南京大屠杀发生的时候，他才5岁。这么小的年龄，他就目睹了日军惨无人道、灭绝人性的暴行，这带给他精神上的冲击是很深刻的。所以他以后一直不愿意提起这些事情。长大以后，他一直埋头于工作，直到80年代，日本又一妄图修改教科书，否认南京大屠杀，
这促使他开始对南京大屠杀做了很多资料的收集和研究，并在一些国外的集会上公开讲述他儿时的经历。这些也是我后来才知道。2012年，日本名古屋市长质疑南京大屠杀，父亲很气愤，加上这时他年龄也大了，觉得是时候应该把这段经历告诉子女，希望我们子女能把这段历史传承下去，所以就写了这封信给我。父亲不仅写信告诉我南京大屠杀这段历史，而且他还准备把这段历史亲口告诉我妹妹的孩子迪伦，因为迪伦是从小生长在新西兰，也是从小他带大的外孙，所以这件事在我父亲的心里酝酿了很久。我这个外孙很听话的，他们这一代人在国外生的，他接受的西方的文化教育，所以我想呢，通过这一次，我把故事给他讲一讲，叫他不要忘记这一段历史，因为他虽然是新西兰出生的新西兰的公民，但他的根是在中国。这是我的爸爸，我的妈妈，这是我3岁，圆圆的脸，胖乎乎的。那时候的中国人穿的衣服都是这么样。就是我的爸爸要离开南京到外地去工作，就照一照片。他临走，我送他上下关码头。到了下关码头，爸爸亲了我以后，就上轮船。那个轮船汽笛声我还记得。日本来了以后，我的爸爸就生病，后来一急就死在外地了，所以我以后再没有见到我爸爸。他什么样子我现在记不清，只能从照片上看到了。我是家里面最小的一个，我妈妈生我的时候是43岁，所以拿我当宝贝。我记得进幼儿园的时候，我不让他走，他就坐在幼儿园门口拿鞋底，守住我放学。所以我和我妈妈的感情非常深。我们每年呢，到夏天的时候，买西瓜都是用一个大水缸，里边装了很多西瓜。买米的时候呢，都是人家挑担子把米送到家里面来。大哥呢，在典当当铺里面当学徒。我几个姐姐呢，有的上学，有的协助我母亲做手工活。我们家在1937年以前，虽然平淡，但是很幸福。我先跟你讲讲日本人为什么要打中国。因为日本那个岛很小，它很多物资都是靠外面。他看中了中国的地大物博，东西多。所以在1931年的时候，就把中国的东北3个省全侵占了。日本他还要打到长城以内，要占领全部中国。1937年日本人攻打南京之前，就是轰炸南京。我记得那时候一到了晚上，那个电灯上就弄黑布给罩起来，桌子上垫上棉被，
医生拿警报了，我们就装在桌子肚里面。12月13号，日本兵打到南京，就 occupy， 就是占领了南京。南京附近一个农村叫湖树，我的姐姐哥哥就跟我的堂哥他们就逃到那儿去了，还生我一个小姐姐，比我大3岁。我母亲带着我留在南京，为什么呢？因为我的祖母就是 grandmother 生病，不能走。那时候我和我的小姐姐留在我妈妈身边，一起照顾我祖母。我一个叔叔说：“你们走吧，到难民区去。”那时候叫安全区。我们把我们吃的米啊、粮食啊，部分钱给那邻居了，就托邻居来照顾他。我们就到难民区去了。这一个地区啊，由外国人组成的国际委员会来维持安全。实际上我们去了以后也不安全。难民区呢，在临海路有一个洋房，我们就住进去了。院子里头都是老弱妇女、小孩，大概有20多个人，全部集中在草坪上。有一天下午，鬼子进来了，拿着大刀。他说：“你们今天晚上以前，花姑娘要不交出来，我统统的刺啦刺啦，就是要把你们统统杀掉。”我们吓得当天下午就到金陵女子大学。我母亲当时50岁左右，搀着我和我的姐姐，背着一船行李，就是一床被子，跟着队伍。我记得队伍前面打了一个国际红十字会的旗子，因为他小脚走不快，跟着队伍里面拼命的走。这时候日本鬼子呢还弄摩托车往队伍里头撞。去的时候已经晚上了，后来我了解他专门收妇女和儿童，应该收3000人。结果那天我们到的时候，大概已经有1万人了。我们没有办法住到教室里面，全满了。我们就在教室外面的走道上，底下铺点草，一床被子，我和我的姐姐、我的妈妈就睡在地下，又冷又饿，一天就供应1碗粥。那时候人多粥少，有的时候听说都抢，有的人粥都倒到头上去了，那我们妈妈怎么能抢？就在这门旁边问人家要一点，先给我姐姐和我2人吃，她自己都饿着。南京你知道是很冷的，12月份。就一床薄被，底下垫点稻草，就这样过来了，就是饥寒交迫。那天晚上就看到天上通红烧的，是日本人放火的，有机枪声、大炮声，我现在还记得。它整个2亩地嘛，一打就这样。
哎，好，你好，见到你很高兴。我是加拿大南京同乡会会长王海成，非常高兴今天有机会能跟你通话。这次我们将再次举办南京大屠杀纪念活动，有了你这位宝贵的家书，就是为了我们这个子孙后代啊，是的，留下是的。了一个非常宝贵的珍贵资料。好的，好的。那我们保持联系。保持联系，好。在难民区，大概待了半个月左右。日本人就叫良民要登记，通过所谓良民登记来筛选，来达到他统治的目的。登记完了以后，才把我们放回家。回到家里以后，我祖母就给他们摔死的。我祖母已经死了，我装在棺材里。我邻居跟我说，我祖母临死的时候装棺材，头上一个大包。为什么原因呢？邻居一个小姑娘躲到我祖母的床里边，她认为生在病人的旁边安全。结果日本人把我祖母从病床上摔到地下，摔死了以后，强奸了小姑娘。我的伯母也给他们强奸了。日本人到我家里来，我母亲很害怕，把我和我的姐姐弄到一个厨房里边，坐在这个灶台底下，搂着我们，她吓得直抖。日本人随时随地都有捅死我们的可能，把我家的橱柜子都弄刺刀劈了。那个时候，我感觉到我妈妈呢，从她眼光里的一种无助，她的恐惧啊，比我们厉害。因为我小不懂事，就是害怕日本人拿着大刀，随时都要捅死，就是这个感觉。但我妈妈呢，护着自己的孩子，就像那个动物要保护着小动物一样，宁可自己死，也不让孩子死的那种感觉。他脸上经常抹着那个锅烟的黑灰，因为他才50岁，日本人要强暴的，那70、80岁他都能。所以我母亲后来这个后遗症，一直到最后离开我的时候都有，几十年都没有治好。只要听见敲门声重了，皮靴声重了，他都发抖。I think today I learned a lot about the Nanjing massacre, and I felt really moved by what
最后我们联合组委会呢，还是决定展出李稻葵的这个家书作为这次真人真言展览的非常主要的一个部分，因为这份家书呢非常有特点，它反映了一个在战争期间一个普通的家庭生离死别的场景。战争给每个人带来的创伤呢是不分大小的，那么发声远比隐痛更加有震撼人心的力量。I'm very pleased to hear this gentleman have sent us a letter to Canada, to us in Canadian, but we have to learn from this. One thing hearing is another learning. But more importantly, we want to encourage other survivors and the families to share their story. And that's what my Day to Remember is all about. As Canadians, and I think we should stand by our Chinese patriots now and say, yeah, enough's enough. Please apologize. Being Jewish, I'm somewhat familiar with Holocausts, and we have to continually meet every year to commemorate this event so that the victims and even the survivors are never forgotten. 北京时间今天凌晨3点，加拿大安大略省议会经过辩论和投票，通过了有关设立南京大屠杀纪念日的动议。And today, if we pass this motion, every Ontarian would know what happened in Nanjing, but more importantly, what happened in Asia during the Second World War. So thank you, Mr. Speaker. Is it the pleasure of the House that the motion carried? Carried.那种日子不能再重演。